大家好啊，现在这个摩托车就是有这样的情况，这个摩托车跑起来的时候，这个时速达到这个高转速的这个时候，它这个摩托车的这个后令盘这个链条啊吱吱响。那像这种情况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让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可能啊，说到这里，有很多朋友要怀疑到是这个小飞轮磨损了吗？或者是这个大飞磨损掉齿了吗？这种情况是不是需要换齿呢？那到底要不要换？我们给大家展示一下。先把这个摩托车打的空档，好，我们用脚来赶一下，这个是空档。那我们就用这个手来迅一下哈，迅速的让它旋转，来听一下这个后面的这个发出来的这个吱吱响到底是什么情况。大家听见没有？这个令盘这个声音哈，很明显是这个令盘上面发出来的这个吱吱响。那我们再来听一下前面的这个小飞轮。小飞轮的这个声音很小，但多部分是这个后面的这个令盘这个声音旋转的时候，高速运转的时候带出来的这种好像不平衡导致。那这种情况的话，咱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到。咱们呢，先给大家一个方法，大家看见没有？这个调节板，再来看右边这个调节板，大家看见没有？这个调节板和左边这个调节板，它这个之间是不是悬殊了这个将近这个1公分的这个距离？那么朋友们，将近1公分的这个距离，那它肯定会导致这个链条调链条的时候，这个调节平衡度不一致。里面的这个链条稍微的向轮毂，轮毂我们右手这边这个轮毂偏移，但是外面这一节链条它有点靠左，就是好像这两个链条卡在这个链盘上面，一边偏左一边偏右，就导致它旋转起来不平衡，产生了这个吱吱响。所以说这个情况的话，只需要把这个链条重新给它打松这个大螺丝帽打松之后，把这个链条进行相应的重新调整调平衡，两边调平衡之后，这个故障就可以解决。另外呢，它这个摩托车由于这个交到我手上，就是说推到我店里来之后，它的这个钥匙它不是务工回家嘛，他这个钥匙在外面没有带回来，也就是在外地没有带回来。那像这种情况的话，如果说你这个车是在家里的话，像这种情况没有跑到修理店的，没有这个钥匙，打开这个钥匙，要打开这个钥匙才能跑到修理店。到这种情况该怎么办呢？今天呢就把这个方法教给大家。咱们呢只需要准备一把打火机，看见没有？就是这样的打火机。把这个打火机准备好了之后干嘛呢？把这个线束也就是说把这个钥匙，店门钥匙这个线束，咱们呢朝准这个方向走，看见没有？再来就是它的这个锁，好，这个线我们一直顺着这根线，看见没有？目前我手里摸到的这根线就给它摸到了，咱们呢就用这个打火机给这个火开到最旺盛的程度，用这样给它漂开，把这个线漂开之后，那我们就可以看得到上面呢有这个红的，有这个黑的，有这个绿的，有这个黑白的。那这个绿的和这个黑白的，咱们用排除法直接不要，它是一个管熄火的，直接找准它这个红黑就可以了。另外给大家讲一下，红黑线接上就可以正常打火了吗？当然是可以的，但是说给大家讲一下一个小细节，如果说咱们的这个摩托车是一个直流点火的这个直流点火的那种，类似直流点火的，像万两一类的那种，这个摩托车就需要把这根线给它剪断，咱们这个摩托车红黑线应接死接在一起才能打着火。如果说不是那种类似直流的万两车的那种点火器，那这种情况只需要把这个红黑线给它捆在一起，然后呢有条件的朋友，咱们用这个胶带给它包扎一下，然后呢就可以正常启动着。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摩托车是否能启动着现在呢是已经通电的状态，一打就着了，加一下大油门。好了，现在是已经着火的状态。好，我们来听一下它这个声音。
再给大家普及一个小细节，如果我们的摩托车停放时间过长了，像这种情况的话，咱们的这个摩托车很多时候这个汽油在这个化油器里面堵塞，由于这个时间的堆积，它就会发生这种堵塞沉淀物，从而咱们一打火，建议大家把这个摩托车只要打着火之后，把这个风门急速的拉起来，然后呢，按照我这个方法操作一下。如果正常打着火之后，咱们要立即把这个油门揪到底，通过这个大油门把这个化油器里面这些沉淀物给它震散，这个时候就可以避免这个摩托车或者这个化油器里面这个油给它堵塞，导致咱们这个摩托车打不着。另外呢，像这种情况的话，咱们把它这个油给它放一下就可以了。好了，这期的分享就到这里，大致的内容就是这么多。喜欢我视频的朋友，欢迎点赞、关注、留言、收藏、转发、分享一下，谢谢大家收看。